我是宁果儿，这是酒厂老板准备报废的那个柴油机，但是他看到我会修，所以想让我修来看看。接下来我就看看有什么问题。首先这个进气管已经没有了，出气筒也不在了，这个减压已经没有效果了，里面的气缸应该是坏了，这个盖子也没有了。接下来我就拆来看看。这些活塞环都没有断，但是为什么会没有气压呢？我得好好研究一下。我看了一下，这个活塞环是没有问题的，所以它漏气的话可能就不是这个原因。然后这个缸上面的垫片也是好的，这个垫片也不可能会漏气。最终的话就是这个气门已经生锈了，可能是这个气门漏气。这个气门已经生锈这么严重了，可能就是这个气门漏气。
个气门已经生锈了，我就换了两个新的，但这个新的话需要研磨。这个排气管和这个进气口都没有，我就换了新的，接下来我就开始组装了。Thank you.
机器我已经修好了，接下来我就试一下。威力杠杠的，就等它的主人自己来了。然后这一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